你好好养伤，我保证你不会受到干扰，而且这里的人们都很善良，你就放心好了。我现在已经不怕什么可怕的事情了，我现在只是想着怎么样为自己的弟兄们报仇。我能够想到我父亲当年是怎么想的，他肯定没有在意自己的生死，内心肯定只是想着为了自己还有弟兄们的尊严而战。别想那么多，好好养伤。我怎么能不多想呢？我是亲眼看着自己的弟兄们牺牲在自己面前的呀，我亲眼看到那些日本士兵，他们是有多么的凶暴和残忍，我都能够想象得到，如果有一天我们的国家真的被他们占领了，我们的人民会受到怎样的苦难和折磨。我现在根本就没有办法安静下来，我满脑子只有死、仇恨还有自责。我相信这些人最后都不会有好结果，他们一定会为自己愚蠢行为而得到惩罚。你也相信这些违心的东西吗？我只相信作恶肯定不会有善报，日本兵滥杀无辜，所以他们不会有什么好下场。不过我还真没有想到这次会是你救了我，难道这真的是冥冥之中的选择吗？为什么我们有那么多事情都连在一起？为什么你总是在我生命中最重要的时候出现？难道是我们前世有缘吗？不要说话了，也许这就是今生注定，我就是要好好的照顾你。我知道你只是把我当一个好妹妹看，我知道你是一个有责任心的人，和你在一起我心里会很踏实。起立，首相，大家原地休息一下啊，坐下。怎么样啊？阿子，这真没法教了，他们一个个打的都比我准呢，我教什么呀？我觉得你可以教他们厚脸皮呀，他们保证比不过你。你滚一边去，我是老兵，你别看他们现在打得准，等到了战场上一紧张，不见得打得比我准。我告诉你，哎，那你可以跟他们说呀，憋在肚子里多难受啊，是不是？姜娃子，我告诉你，你小心到战场上我打你黑枪啊！哼哼，笑什么呀？我了解你，你不会的。你这个人啊，刀子嘴豆腐心，没有你自己说的那么坏。哎，这句我爱听。我现在特想……哎，你离我远点，我最讨厌男人亲我。哎，四妹，四妹，干嘛呀？我要打枪。啊？哎。
好，枪放下。我们土家族的兄弟们，天生就是当兵的料。你看看，像这样的枪法，是新兵最起码需要训练一周才能得到的成绩。胡少校，你可真会说话。我说的都是心里话。你还有多少心里话没说出来呀？你生我气了？我哪敢生胡少校的气呀？四妹，我要是哪儿做的不对，你可给我指出来，我一定改。你做的挺好的，你方方面面都做得这么周到，我没什么可说的。可我总觉得你还是生气了。没有，胡少校，你想多了。哦，那如果这样的话，没什么，那我就回去了。我回去之后会督促他们尽快地把枪支弹药运过来，我相信咱们这些土家族的弟兄们一定会成为最优秀的战士。那当然了。那我先走了。但是宁小姐怎么办？她就拜托给你了。你不怕我欺负她啊？你欺负宁小姐？你会欺负宁小姐？我不怕。宁小姐跟你一样都是善良可爱的女孩，我相信你不会欺负跟你一样的女孩，对不对？那可说不好。宁小姐，我现在要马上回江防军区，你现在的身体状况不适合远行，必须要在这儿好好养伤。在这儿有四妹和青嫂会照顾你的。经理妹子，你放心，有我在，谁也不敢欺负你。是啊，经理妹子，这土家寨啊是一个非常美的地方，你一定会喜欢的。可是我要回去治那些伤病员啊，我想和那些小鬼子战斗。不着急，等你把伤养好再说。可你现在还没有恢复好，好好养。可是我等不了了。经理妹子，你必须要等，你不能让胡少校着急。那好吧，那我听四妹的。你走吧，我会好好照顾自己的。那你多保重。嫂子，我们一定会把小鬼子的头拿来祭奠我尤大哥。哎，嫂子，等我们回来的时候，我给你捡几件小鬼子的好东西回来。我可不要小鬼子的东西啊，我嫌他们脏。经理妹子身上的伤还需要些时日休养，在这里你不用担心，我们会照顾好她的。再说了，我们还有老郎中呢，他的医术可高明了，你就不用担心我们这边了。放心吧，我会对京妮妹子好的，你就忙你的去吧。日本兵很快就会打到这边来的，你们一定要做好战斗准备，以防万一。我知道，不就是给他们准备放尸体的地方吗？我才不会管他们的尸体呢，我们这儿到处都是野狼，他们就爱吃坏人的尸体。鉴于战场形势的危机，5月12日，被蒋介石调往滇缅战场的陈诚，又被紧急召回第6战区。昨天，我邀湖北三杰、阎立三、张维先、石英先生相聚。三位先生都已经辞去了省府公职，但不论是率部垦殖、办棉麻纺织合作社、开办成人识字班，都在为抗战尽责尽力。三位先生说，日本人再猖狂，他们也不会退缩，至死。